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首先，非常感谢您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。很多人早上起来总会有那么一口痰，而且有些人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呐，总是吐不完，特别是一些肺气肿、慢支慢阻肺的人群，喉咙痰是比较多的。其实这个痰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如果你是这一类的人群，一定要有一个认知的，这个痰是湿聚成痰，不管是痰也好，湿也好，我们可以说是同一类的东西。那么这个痰湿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很多人认为这个痰是喉咙的问题，其实呢，痰是肺的问题。中医里面认为肺是出痰之器，而脾才是生痰的之源。这个肺其实跟我们的脾有很大的关系的。中医里面所讲的脾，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，这个功能叫做运化水谷。脾除了这个功能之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叫做运化水湿。如果我们的脾虚了，运化水湿的功能就会跟着下降，这个时候体内的水湿就会积聚下来，水湿慢慢的积聚就成了痰，所以喉咙就会有吐完的痰啦。我们认识到这一点就知道啦，治疗这个痰多的问题，一定要健脾祛湿，把脾给健运起来，这样它运化水湿的功能才能够强大的，这个水湿才会减少，痰也没有啦。这个是第一个方面。那么第二个方面，这个痰特性叫做阻滞气机，意思是说导致这个气堵在那里，这也是痰的一个特性。那么这个气堵在那里了，反过来影响这个痰湿更难的去除，所以说气滞湿阻它们是相互影响的，导致这个痰老是去不清的原因。所以想要去除这个湿痰，我们一定要用到健脾祛湿理气的药物，将它们混合到一起，才能够把痰湿标本根治。今天在这里给大家分享一道非常好的食疗茶饮，把它们一起煮一煮，当到茶来喝，能够起到一个健脾又能行气、燥湿化痰的作用。首先准备陈皮，陈皮理气健脾，燥湿化痰。理气的意思就是当脾胃的气机不通畅，出现了胃部饱胀感的时候，陈皮可以理脾胃之气，提高脾胃运化的能力，所以叫做理气健脾。另一个燥湿化痰，这说明了人吃了食物之后就变成了营养物质，这个时候我们吃的食物变化不彻底的时候就变成了痰，这个叫做病理产物。这个药物可以把多余的痰运化开，运化的更彻底，所以陈皮总体来说助消化、助运化的药物。再准备一把茯苓，茯苓具有利水渗湿、健脾宁心的作用。茯苓还可以把湿气从小便排出去的。茯苓既可以驱邪，又能够扶正利水而不伤正气，所以茯苓因为具有利水消肿的作用，它能够治疗各种湿寒导致的各种水肿。茯苓善于渗泄水湿，所以它对于一些痰湿气胀有很好的治疗作用的，特别是对于脾内虚弱导致的泄泻有非常好的帮助。百合性寒，具有补肺阴以及润肺热的功效，能够很好的缓解阴虚肺热引起的干咳少痰、咽喉干燥、声音沙哑、咳血的症状。百合味甘，入心经和肺经，能够养心肺之阴，又能清肺热，还有一定的安神作用的，所以治疗虚弱上引起的失眠、心悸多梦、神志恍惚，都具有很好的润肺止咳、清心安神的作用的。再准备甘草，
甘草味甘，入心、肺、脾、胃经，有益气复勇的功效。食用甘草之后，补气更强，可用于辅助治疗心气不足、心悸、脉郁、清热解毒。甘草性甘凉，能够清热解毒，可用于辅助治疗咽喉肿痛。甘草性平淡，药性温和，能化痰又止咳，益气润肺。无论是外感内伤、寒热虚实、心症久咳，都可食用的。可用于治疗风寒咳嗽、风热咳嗽、咳嗽痰多等等。甘草是一味不腻的中药材，能够润肺补气。甘草成分可以稀释喉咙部位以及支气管黏膜的分泌物，促进部位的分泌物排出。咳痰为机体一种保护性的动作，通过积极治疗原发病，可以缓解咳嗽的症状。胖大海是有一定的祛痰作用的，因为胖大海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所以对于喉咙出现痰的话，具有特别好的治疗作用。平时可以用来泡水喝的，但对于因为咳嗽造出的痰多情况，可以很好的缓解，但是不能够进行彻底的治愈。黄大海还能够治疗便秘。黄大海里面含有的乙烯胆碱这种成分可以刺激肠胃的蠕动，增加粪便的体积，达到缓解便秘的情况。接下来把我们准备好的所有食材倒入养生壶中，加入1毫升的清水，中小火焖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发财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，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陈皮茯苓煮水可以去除体内的痰湿，调和肠胃之气，健脾益气，燥湿化痰，养护肝脏，对身体有很多的好处的。如果平时痰多、气运不畅、消化不好的人，可以多喝这道水的。这道水虽然很好，但是以下人群不适合喝的：腹胀腹痛者、体质虚弱者、有气血阻塞的人群，建议身体虚弱的人一定不要喝。还有就是外感风热者，对于处在发热、口渴、汗多的患者也不适合喝的，以免温性伏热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您帮我点赞、关注、订阅我的频道，欢迎下方留言加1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养生知识与您分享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